晋祠它从古至今都是跟古代人的生产生活是息息相关的，所以整个晋祠它是为了祈福风调雨顺这样的一个场所，当代也是。晋祠这儿南老单立这两个泉，我们今天听见水流声这么大，它背后的故事也很令人动容。我们山西是一个煤炭大省，也不是一个水资源非常丰富的地方。晋祠的这两个泉眼曾经就出现过断流。20世纪50年代的时候，晋祠泉的实测的平均流量还有1.9立方米每秒，泉水流量还是比较稳定的。到了60年代开始，特别是到了80年代，受几个原因影响，第一是地下水的肆意开采，下游不断的因为工业用水、生活用水、灌溉水等等各种各样的原因，一直在打那种自流井，完全是在肆意的用地下水的资源。第二，煤炭资源的开采，上游开始了大规模的采掘，煤炭开采过程中还会抽采地下水。08年的水位就降到了最低，距离泉口已经有27米多了。08年之后，大家开始慢慢在重视这件事情，从上到下把省市区镇都在努力的，第一保护这儿的生态环境，第二想办法让两个泉水复流，所以我们一直就在大力的做这些事情。煤矿兼并、水源的置换。13年底的时候有个标志性事件，就是晋祠泉水位埋深距离泉口到了9米，从之前的20多米到了9米。到了2017年的时候，距离之前又有很大的改善了。在14年的时候，山西省政府审议通过了叫晋祠泉复流工程的实施方案，开始正式的大力的推进这件事情。18年到23年，省市国家都在合力推动晋祠的泉水复流。终于在非常重要的日子，2023年的5月14号的这一天，南老泉又正式的自然的复流了。